今天金牧师要传讲的信息，就在圣经但以理书第三章。但以理书三章一节8到28节，尼布加尼撒王造了一个金像，高60肘，宽6肘，立在巴比伦省杜拉平原。那时有几个加勒底人进前来控告犹太人，他们对尼布加尼撒王说：“愿王万岁！王啊，你曾降旨说，凡听见角、笛、琵琶、琴、瑟、笙和各种乐器声音的，都当俯伏敬拜金像；凡不俯伏敬拜的，必扔到烈火的窑中。现在有几个犹太人，就是王所派管理巴比伦省事务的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王啊，这些人不理你，不侍奉你的神，也不敬拜你所立的金像。”当时，尼布加尼撒冲冲大怒，吩咐人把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带过来。他们就把那些人带到王面前。尼布加尼撒问他们说：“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你们不侍奉我的神，也不敬拜我所立的金像，是故意的吗？你们再听见角、笛、琵琶、琴、瑟、笙和各样乐器的声音，若俯伏敬拜我所造的像，却还可以；若不敬拜，必立时扔到烈火的窑中。有何神能救你们脱离我手呢？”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对王说：“尼布加尼撒呀，这件事我们不必回答你。即便如此，我所侍奉的神能将我们从烈火的窑中救出来，王啊，他也必救我们脱离你的手。既或不然，王啊，你当知道，我们绝不侍奉你的神，也不敬拜你所立的金像。”当时尼布加尼撒怒气填胸，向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变了眼色，吩咐人把窑烧热，比寻常更加7倍，又吩咐他军中的几个壮士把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捆起来，扔到烈火的窑中。这三个人穿着裤子、内袍、外衣和别的衣服，被捆起来扔在烈火的窑中。因为王命紧急，窑又甚热，那抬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的人都被火焰烧死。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这三个人都被捆着落在烈火的窑中。那时尼布加尼撒王惊奇，急忙起来对谋士说：“我捆起来扔在火里的不是三个人吗？”他们回答王说：“王啊，是。”王说：“看哪，我见有4个人并没有捆绑，在火中游行，也没有受伤，那第四个人的相貌好像神子。”于是尼布加尼撒就进烈火窑门说：“至高神的仆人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出来，上这里来吧。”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就从火中出来了。那些总督、钦差、巡抚和王的谋士一同聚集看这三个人，见火无力伤他们的身体，头发也没有烧焦，衣服也没有变色，并没有火燎的气味。尼布加尼撒说：“沙德拉、米撒、亚伯尼各的神是应当称颂的，他差遣使者救护依靠他的仆人，他们不遵王命，舍去己身，在他们神以外不肯侍奉敬拜别神。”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好，谢谢教会还有许牧师让我有机会再次跟大家分享神的话语。话说在埃及一天的主日崇拜里面，在一个教堂里面正在聚会的时候，忽然之间有一个手上拿着机关枪，
然后戴着面套的一个男人，貌似那个恐怖分子，冲进来，然后连环的向天开枪，然后对会众大声喊着说：“谁不是基督徒的，现在立马离开！”然后呢，会众就慌忙的逃离教会。没多久之后，剩下在教堂里面的大概只有十分之一，大家都非常害怕。在这个时候呢，那个戴着面套的人就把那个面套拿下来，然后对台上的牧师说：“牧师，你现在可以继续讲道，因为剩下的人都是真正的基督徒了。”我不知道这个故事是真还是假，但是其实可以提醒我们，人生每天要面临大大小小的抉择，有些抉择是对我们的信仰是否真实，而对我们的信仰是否坚固的一个考验。今天教会给我的题目叫“完全相信与完全顺服”。我想谈到相信跟顺服呢，大家都不陌生，我们常常听到。今天我们就借着但以理三个朋友的经历来反思，你跟我的相信，你跟我的顺服究竟有多完全。刚刚我们读的经文的背景大家都很熟悉，就是在犹大国里面，因为神多番借着先知警告和预言之下，犹大国的人民领袖仍不悔改，转离恶行，神就将犹大国交在巴比伦的手中，借着巴比伦帝国尼布甲尼撒的手来毁灭犹大国。然后呢，巴比伦王就把犹大国里面所有贵族王室俘虏到巴比伦，那其中包括但以理还有他三个朋友。但神非常奇妙，他就是借着这三个人还有加上但以理，就把他们提升到整个国家的管理层的高层。在这个故事里面，刚刚我们读的让我们看见人生呢，大概会有三种的际遇。第一个就是降卑，第二个就是升高，第三个就是考验。所谓降卑呢，就是人生会经常遇到一个挑战，就是有时候可能是自己造成的，有时候是别人造成的，有时候是环境让我们整个人生都谦卑下来，降卑下来，本来在高峰，但是结果呢，被打到低谷里面。相反，人生有时候会有升高，往往升高呢，就是凭你的实力和品格，别人因为你的实力、你的品格，然后把你高升。当然，有一些人的升高、高升是用各样肮脏的手段，但无论如何，降卑跟升高都是我们人生经常会遇到的遭遇。然后第三个就是考验，信靠神的人往往都是要面对周围一个又一个考验，这些考验呢都是非常艰难的，这些考验呢就是让我们的信仰面对很多的挑战。有时候我们会面对一个个环境，一些事例里面包含着很多的攻击还有暗算，就像这个图画一样，我们有时候在职场里面，在人际关系里面，大家都戴着面具，但是可能个人一只手背后都藏着刀，不知什么时候可能就暗暗的拿刀出来插你两刀。这三个人，但以理的三个朋友的遭遇也是一样，可能他们在国中高升的太快了，本来只是一个犹大的俘虏，但是却被提升到一个管理阶层里面。我想但以理跟他三个朋友的遭遇对每一个在职场上打拼的你来说都不陌生。
那我们就问了，我想我们思想一下，回想过往信主的人生当中，能够令你让你克服、胜过和跨越一切困境的是什么？然后再问，你是个完全相信上帝的人吗？你怎么知道你是完全相信上帝？你如何确认你是完全相信上帝？那什么叫完全相信呢？我想大家都听过这个故事。有一次，在一个村庄里面，几年都没有下雨，那个地方非常干旱，村民都快没法生存。然后呢，教会里面牧师都发起一个祷告，就约了弟兄姐妹，好，一天的主日崇拜下午，我们到那个农田里面来，我们向上帝来求雨。然后大家呢走啊走啊，然后呢看见一个女孩子在走的时候，那个女孩子就奇怪地问：“哎，大家为什么不带雨伞呢？”那些人就觉得很奇怪，现在没下雨，为什么要带雨伞？女孩子说：“我们不是求雨吗？求上帝下雨吗？那如果万一下雨，那我们怎么办呢？”其实，这个小女孩的一番话真的提醒我们，我们很多人只是头脑上面相信，但是其实真正不一定相信，因为我们里面可能对信仰很多的观念、很多的认知，但是不一定是我们的信念，不是我们的信仰。一个人如果有信念的话，这个信念、这个信仰一定会影响一个人的行事为人。但是很多人知道归知道，但是他知道的没有影响他的行事为人，那个不是信念，它只是观念。我举一个例子来说，如果问我们怎么样可以身体好呢？大家都懂得回答，要吃得好，然后呢要做运动。那我们都知道运动很重要，对身体健康来说。但是如果问，我们都知道做运动很重要，但是问你每一个礼拜花多少时间在运动上面呢？可能你说很重要，但是你都没有花多少时间在运动上面。那运动很重要，这个只是你的观念，不是信念。那什么叫完全相信呢？我们常常听一句话哈。有人这样说：如果主不是100%是你的主，那么他100%就不是你的主。我不知道你听过这句话没有？如果主不是100%是你的主，那么他100%就不是你的主。这句话听起来很激昂，很有志气，但是我要问：这是圣经的真理吗？我觉得这句话是典型的0和100的两极思维，就是说，其实我们的信心、我们的信仰是一个程度上的差别。你知道吗？神可以容忍人有不同的信心的程度，有一些人的信心比较大，有一些人的信心比较少，但是神不能容忍人有不同信靠的对象。信仰有时候是透过我们面对生死存亡的时候，我们就要走到一个抉择上面。你要么信，要么否认的情况。那我们要问一问自己：你自己有足够的心理准备为主放下吗？我们常常要思想，什么是你能够放下的？什么是不能放下的？我们都要清楚。我现在从加拿大回到香港服侍。在我离开之前呢，有一个从国内来的弟兄约我喝咖啡，他就很认真地问我：“你真的决定要回香港吗？你做好心理准备了吗？”我说：“怎么心理准备？”他就跟我说：“如果你真的要回去，你自己回去就好了，你不要带家人回去，因为将来
那个香港的局势很多变，可能你会面临非常艰难的环境，所以最好不要连累你的家人。我想这个弟兄是很真诚的劝勉我，但是我觉得我们真的要知道我们究竟相信的是谁。雅各书里面这样说：心怀恶意的人，不要想从主哪里得什么。所以心怀恶意就是不信。我们可以对上帝可能信仰信心不足，但是不能心怀恶意。什么叫心怀恶意呢？就是又相信上帝，又相信其他的。记得有一次，有一个父亲带着他的孩子，被鬼附的孩子，来到耶稣跟前。他就告诉耶稣：“耶稣，我把孩子带到你的门徒，你的门徒不能帮助我，不能把鬼赶出去。”那耶稣就问：“你相信吗？”那个父亲就说：“我信，但我信不足，求主帮助。”原来我们信，但是我们里面可能信心不足，我们需要上帝来帮助我们。这是耶稣，上帝可以能够接纳我们信心不足，但是绝对不能心怀恶意。所谓心怀恶意，就是有时候相信上帝，有时候信别的。这些人不能从主哪里得什么。那我们如何能完全相信呢？这是唯有完全的顺服。所以，但以理的三个朋友值得我们去思考：为什么他们能够因着信仰而无惧死亡的威胁呢？一般人是如何理解顺服呢？那我们怎么才能够顺服呢？我们有一句话是这样哈：心服才能口服，口服才能行动。另外一个说法是，行动带来口福，带来心福。那什么叫完全的幸福呢？原来唯有完全的幸福才能考验你的信心，唯有行动才能验证你的顺服。前面那句"心服、口服、行动"是一般人的观念，什么意思？我服气才会服。所以，除非我心服口服，我才有行动。这是一般人的理解。我心不服嘛，我要心服，我才愿意去做。但是，其实这不一定是圣经的观念。圣经不是这样说的，在军队里面也不是这样运作的。在军队里面，甚至在圣经的里面，是倒过来的。你先有行动，然后你才会口服、心服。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虽然我不明白，我觉得没有道理，甚至我不甘心，但我行动，对不对？在军队里面，上面一个命令下来，你就去做。你不是问为什么，你是问我如何做。为什么不是你问的？这样才能够考验到我们是否顺服。还记得彼得起初遇见耶稣的时候，耶稣讲完道，叫彼得开船到海深之处，然后呢，耶稣说叫他撒网去捞鱼。那彼得怎么说？彼得说：“我整夜劳力，都没有打着什么。”然后，但因着你的话，这里就让我们看见彼得本来口不服，心也不服，但是因着你的话，他用行动，他先行动，然后呢，他就能够经历到，哇，将因为行动就带来一个很惊人的效果，本来整夜劳力都没有打着什么雨。所以这是给我们看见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我们顺服是在于我们的行动，
信心也是在于我们的行动。什么叫信心？完全的相信是上帝怎么说我就怎么做，就算我不明白，就算我不理解，甚至觉得不合理，但这让我们看见，这才是完全的相信，完全的顺服。那接下来我们从但以理三个人，三个朋友对巴比伦王的回答，看看如何，看看何谓完全的相信和完全的顺服。我们用四句话哈，不必回答，既或不然，绝不侍奉，也不敬拜。首先我们来看哈，这句话非常有意思，不必回答。尼布贾尼撒这件事我们不必回答你。什么叫不必回答呢？可能有两个意思，就是没有办法解释。就是说对尼布贾尼撒来说根本不能理解，为什么这个命令你们不能顺服呢？但以理三个朋友说不必回答，可以说无话可说，甚至没有办法解释。的确是的，按照这三个人的身份，他们是什么身份？他们是管理阶层，这对尼布贾尼撒王来说呢，是非常一件没有面子的。如果连他最重用的人都不顺服他的话，他怎么去管理呢？所以对他们来说，他们是什么身份？他们是奴隶，是没有自由的。他们也是作为臣子，是没有办法退却这个理由。每个人从百姓到高官都拜这个金像，他们根本没有理由不拜的。其实有时候这也是我们人生一个情况，人生面对的职场，我们的生活里面，人际关系里面，到处充满着价值观不一样的情况。很多时候我们的信仰跟这个世界的价值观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些人对不信神的人是理所当然的事，比如说去偷啊，去骗啊，是自然不过的事，每个人都是这样做啊。但是当你跟我遵循天国法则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跟别人解释，甚至说服别人，没有办法，你真的无话可说。因为我们天国的法则是这个世界根本不能理解，不能明白的。第一个，不必回答。有时候面对一些情况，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回答，没有办法说服别人。但是不必回答，有时候这是我们作为基督徒必须要付的代价。然后他说第十八节说，既或不然。什么叫既或不然呢？就是说之前说他们很相信神，他们所相信的神会救他们，神会救他们脱离这个尼布贾尼撒的手。但是十八节说，既或不然，既或不然，这是我们人生很多的经常会遇到的。我们有很多预设，很多的期待，甚至很多充满把握的事情，但是我们也经历过很多一切不是预期，很多的遭遇，我们的事情，很多的结果结局都不像我们想象的。这就告诉我们，很多人对神非常有信心，信靠神，但是我们有时候又问，信靠神的结果一定是否一定好呢？我们信神，信靠神得到的结果一定好吗？我相信这个值得我们去思考。那关键是什么？关键是什么叫结果？哪个才是结果？那个结果是眼前的结果还是终极的结果呢？第二个，什么叫好？好的意思是眼前的好还是终极的好？其实两种情况都有。圣经里面充满着很多信靠神之后立马得到好的结果，但是也有很多例外，信靠神但是没有立马得到好的结果。
就好像谁，好像亚伯拉罕，他生前能够看见神给他的应许吗？他的子孙好像海边的沙，天上的星星，没有。但是结果是真的吗？是真的。所以我们要看什么才是真正的结果，什么才是真正的好，是值得我们去思考。然后第四，绝不侍奉，绝不侍奉。我们人生充满着两种情况：say yes, say no，对不对？当我们每一个结婚的男人向你的太太、你的女朋友 say yes 的时候，就等于你向其他女人 say no，就好像我们投票，我们投票共和党、民主党，那你两个党只能选一个，不能两个党都投票。所以耶稣说得够清楚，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我们不能向两个主都 say yes，我们只能向一个主，只能向其中一个 say yes。所以呢，绝不侍奉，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信仰会面临是什么？Say yes, say no。你向这个世界 say yes 的时候，就表示你向神 say no。你要向神 say yes，就表示我们要向这个世界 say no。然后最后也不敬拜你所立的镜像，也不敬拜。其实侍奉更敬拜是一个银币的两面，特别在圣经里面，侍奉就等于敬拜，敬拜就等于侍奉。但是这里他们回答是加强那个语气和决心，就是什么意思？也不敬拜，就是无论如何，原来敬拜就是一种全然委身的态度。当一个人把任何人、把任何事看得比自己的性命、生命更重要，那个就是敬拜。相反的，为什么他不拜？他们不拜那个尼布甲尼撒的金像？那什么叫拜偶像？拜偶像，拜偶像就把任何事和人，把人和事看得比上帝更重要的，就是拜偶像。所以不一定有一个实体的偶像去拜，才叫拜偶像。他们这个四个回答，就让我们真正看见什么叫完全相信、完全顺服。因着他们的顺服，显明他们完全相信，不只是头脑知识，也不只是个观念。因为你的观念如果没有经过考验，那个还是观念；经过考验了，就显出是观念还是信念信仰。所以这三个朋友，他们是信靠神的人，他们是有信心的人。所以信心的依靠，就是尽了自己的本分，把结果交给神。他们面对任这种艰难的抉择的环境，他们仍然信靠神，然后呢，把结果交给神。所以弟兄姐妹，但以理和三个朋友的信仰，他的经历，值得我们反思，我们今天对神的信心是否完全？我们对神的顺服也是否完全？差多少？你知道我们，当你知道自己的信心有多少，如果不足的话，你可以求神帮助你，更加的去向着完全去迈进。愿神赐福给大家，我们同来祷告。敬爱天父，我们都是软弱的人，但是因着你在圣经里面很多很多伟大的人物，他们都是在软弱的里面信心被提升。我们感谢你，因为我们相信我们每一个在你眼中都是宝贵的，虽然我们软弱，
但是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时候，我们总是有盼望。求你来赐福给我们松恩堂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的信心每天都在你里面被坚定、被坚固，以致我们的信心和顺服显明出来，都是真真实实的，能够成为别人你的一个美好的榜样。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谢谢大家，愿主赐福给大家。